又带他去拿罗草菜台的季节了。前天我跟我妈说要她买的红色菜台回来吃，我妈跟我说2块钱一斤，我想摸又涨了嘞。前两年我去宝通蚕市那边开光的菜台才1.5元一斤，不能用菜啊。一山那个红山菜台，就是宝通寺的那个菜台，多少钱一斤啊？就是我现在人就在宝通寺里面，那个宝通寺里面的菜台呢？嗯，庙里面的话就是150一斤起。今天来到石牌岭红山菜台基地，你们看我的背后，就是红山菜台原产地经典鱼菜。今天我们看看到底是9元一斤呐、啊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买一点。这个粗的一根有多重啊？这个。一根有半斤左右吧，一根有半斤左右，那两根差不多一斤了。我这一根好粗啊，这个你看我的手腕比差不多可以，我手腕粗了，好粗啊，差不多有10厘米，直径有10厘米。啊，这个粗的怎么炒呀？就是把它一扒皮，就是你想怎么切都可以，切扁面切棍棍都可以。哦，切的是这50，这30，20，后面的菜台吗？是那个？原来是的。哦，可以现摘是吧？对。这还有粒胡子。问的几家，价不等。30、40、60、80。看看附近超市的菜台。这个3块吧，这个10块吧，一斤。看看附近婆婆摆摊的菜台。哎，这个可以，这个16块。这16块，嗯，对，这是后面的吗？是的，就才这里。那个卖18，早卖18了。嗯，跟我的手腕比哈，这16一斤的是吧？拿个几根回去尝试一下，送人也好看。先拿几根回去尝试一下。拿小个大嘛。这个卖13，嗯，这个卖16。嗯。那我肯定做错了。肯定做错了。打双嘛，是打双。打双的晓得，真卖是。打了双，这卖人气菜台的时候，这卖菜台都打了双的，好奇鲜。天，这个菜台一根，嗯，这里有手那么长啊，好长啊，嗯、差不多有15、10厘米吧，这长，这比平时的菜台要长多了。平时的菜台的话，大概就一半那么长吧，就一半那么长。那是头菜台。一高兴，竟然忘了还价。刚换了33，买了2斤，就是原先那个50那么粗的，你看，跟我的手腕比那一种。每根都蛮粗，差不多有10厘米的，你们觉得是蛮划得来的。我也没吃过啊，第一次尝鲜呐，回去炒一下。